欢迎来到国立台湾美术馆。你现在的位置是国美馆一楼大厅的服务台，使用的是视觉障碍者专属的语音导览服务。你所使用的导览机具有自动朗读和自动播放的功能。当你经过特定的导览点，导览内容就会自动播放。语音内容有两部分，第一部分是作品介绍，第二部分会指引你前往下一个导览点。在这次的导览中，我们会为你介绍国美馆的建筑物、空间设施、展览讯息和精选的17件雕塑作品。这17件作品有一件在美术馆内，16件在户外，并且只开放给视障者触摸。在开始参观之前，你可以向服务台索取园区的触觉立体地图，了解今天的参观动线。我们会从美术馆一楼大厅的服务台开始，先参观在服务台右后方的大型浮雕作品，接着才到户外雕塑园区。如果你觉得有需要，也可以带着触觉立体地图进行参观。接下来，我们将为你介绍国美馆的建筑物和空间设施。国立台湾美术馆是台湾唯一国家级的美术馆。美术馆有两个部分，一个是美术馆的主体建筑，另一个是户外园区，是目前亚洲最具规模的美术馆之一。美术馆的主体建筑是长条形的，墙面用天然石片装饰，建筑物总共有四层楼。地上虽然只有三层楼，但因为每一层楼都有挑高，所以实际高度是一般房子八层楼的高。地上三层楼主要是展览场地，地下一楼则是库房、儿童绘本区和数位艺术方舟。下一则导览内容，我们将为你介绍国美馆的展览，请点选2展览介绍聆听相关信息。